冰箱。今天我要去个粉丝宝宝家，给他填冰箱。走，出发。到了，不是那个穿白色衣服的。这辆车的电梯一辆不多的，可以是2辆了。刚刚看了他家冰箱照片，还比较大，应该要200。喝的饮料种类还挺多的。哎呀，害羞呢。那咱们分头行动。我来给宝宝挑点好喝的，先来点健康的，大咪咪的椰汁，先来3个10瓶。一整排的大咪咪，还有这个乳酸菌也是特别有含义啊，必须安排上。还有这个他应该很喜欢，直接给他们清空掉。这么多衣服装进冰箱我都爱住了。然后再来一点咖啡，可以提提神。还有这个喜茶果汁，他应该会喜欢。哇，好可爱！竟然还有迷你版的冰红茶，还有酸奶也是不能少。豆奶可以做早餐喝。这还有一个泰式奶茶风味的豆奶，拿给宝贝尝一尝。我这辆车就差不多要满了，最后再来一点气泡水，川美滋味的蜜桃乌龙味、凤梨味、加仑风味，全部安排上。好啦，我的就差不多了，去看看小姐姐装的怎么样了。在这里拍照呢。那宝宝，你装也太快了，是吧？你怎么才装这么点啊？来，我来帮你。看来宝宝拿的饮料口味和我的还挺符合的。这还有一桶麦丽素，你是不是比较喜欢吃啊？多来点。可以，太多了。你想要这个吗？放进去。还有这个鸡腿和鸡胸肉，放冰箱，饿了的时候可以吃。再来一点元气森林。哇，冰冰，你平时都是这么买饮料的吗？这都小场面，哇！既然还有人参枸杞粥，必须来上一点，给宝宝补补营养。这么多了，冰冰，冰箱已经装不下了。搞定了，那现在就去买单，看怎么样。这也刚好有活动，给你优惠了136，下次来我们店任性一下。谢谢。